大包起来，这边吧，走，这边吧。来，咱们把这边吧。来。阿哥可以怎么样？不包我。那你怎么摆？都来给我摆。不用拍了。来，阿哥可以包了吧？我包过，叫一百，我包。我包有无？你要整包的吗？没有，好来。我给，我给，咱们亏啦。没有，小刘就是小刘。二。没有再换名字，小刘就是小刘。八。就像你张涛去到哪里，你都叫张涛的意思是一样的。来，二、四、八、十。来。鸡好像这一两年涨幅有到40%。六、八、十，快叫一人八块，来，二、四、六、八，来，十几号叫一人八块，来，来，二、四，鸡外面买很贵，这十几号叫一人八来，然后那个大叔跟士官长他们在卖，很便宜，所以来跟我们买哦。来，要吃个就一个200，来，200块，来，我来换喽，来，二四，来，八，来，十几200，来，倒200，来，来，二二四，来吼，来七，来三，我就一个200，没什么，200块还要饲的无？尬会的，棒棒腿200块，棒棒腿我就一个200，还要饲的无？大哥来200，来，来我再一拍手吼，来，好，我准备一包尔，好，准备一包尔，200块就对啊，来。来，这一包了哈，没有了。一下子又快卖了。来，来，来二四，来哈。哇，好快卖，好快。六、八、十号就接龙，棒棒腿下面夹瓜了。来，来，好，二四，六八、三两包来。来，这奖没有了，200块。啊，这奖两百块下面夹，至少给200块。这奖两百，下面夹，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棒棒腿，棒棒腿，最后一个200块谁吃的、啊？没有了，我的靠腰准一个啦，我准一个啦。不会啊，十只200很便宜，一只才20。200块，这个去外面买一只都要40-50哦。来，不用什么品牌的，你去一般的什么家家福啊，那一种一只就要40。快过来，来来。我再讲一下吼，这啦，你卖点欧贝豆，这黑林哥什么这呢？虾仁卷啊，200块卖多少来？一条卖80，两条卖100，三条240，200。这只虾仁卷我就写200块，一百多来。好，四条200，五条200一个来，五条200块什么这呢？卖多少？这两条叫你来，200多啊，能吃无？虾仁卷，黑林哥我就写200块。还有冇要炒啊？啊，小姐来，来，好，个虾要几啊？好，二四六，我就一200块虾仁卷，谁要吃的？200块黑林根，哪这边来？我跟你讲一个好消息，我后日买要刷洗衣，爱休困，后日买休困啊。啊，你讲真嘞？后日买要刷洗衣，爱休困。下礼拜四五六日都休哦。好，我跟你讲，来200块虾要几啊？你冇想我来催我，还讲真嘞来？来吧，谁吃的？来几啊？来。就是逍遥游，你如果不知道的话，你可以多看，多看 ，OK， 一下瞬间答。星期四晚上，没错，星期四晚上在青年夜市哦。好来，东仁路77。哎，林哥，你先回家吧，200，无啊哈，200无啊哈，那就回，来 ，Hello。来，快坐坐，好啊！我系凌晨到后背啊，一个。好，大十秒钟我话到好啦，好不好？我叫你大，我叫伊背啊，靠腰带一条条来讲真嘞。我使你两个差无几岁，讲真嘞来。好，大等下十秒钟我来。来，二
家己吼。我跟你讲吼，迄连包子饺包尾是三百三米三米，我头先摆我给讲来，我想要食一斤偌济，三百两百，只五百只四百，只三百就是啊。迄连三百块少一袂倒来，卖啰嗦。我跟你讲来啦吼，今日食现我就是三百块，你先食三百，来卖给讲。哦，三百块来变来，三百块来倒来。要吃来三百的就好来，哦，三百块你讲包子饺要吃好吃些，三百块的来三百，还是唔止啊？我爱吃黑鳞哦，要吃我就吃三百黑鳞来，三百块下下吃三百块，黑鳞我就吃三百，吃好吃来三百，这边走，我吃完，好，来，来，搁吃黑鳞的无？搞起来三百的就好来，三百块来。下星期，我明天会去新营。然后礼拜二，沙巴下一家沙巴锅，下一家沙巴锅谁吃的？安南国菜市场。哎，我就吃沙巴锅，无啊？哎，你沙巴无啊？调袂来。哎，你看我拍摄镜头解释一下啊，伊这是无腥的、原味的原味鸡腿，你等于不管要用蒸的、要用烤的、要用煎的，才恁欢喜。无嘞，这真嘞，早餐要煮姜丝豆水。安尼好无？煮只三百鸡、香菇鸡，煮只麻油鸡、烧酒鸡来，紧好来。哦，煮地袂偌济。咱讲只外口一只大鸡开就一斤百三来，两斤两百啦。三斤三百九，三百就对啊。三百块才吃三百，哪会吃啊无？鸡腿，全部偌济啊？一片就好来，四斤三百，还得个三百块可以好来。我不是说我，我说我明天会去新营，礼拜二会去安南啊。说我拿一些人生的东西。来六斤三百来，我们要怎么整出来？起码都要开店忙整理啊，来放心的来三百来就好了。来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高雄人饭店不是在说你？三百块现在吃三百块谁吃的？饭店是在说别人啊。对，来买来。去新营不用整理吗？我电脑会带回去啊。四。拍完，然后就是三百，三百块，下就是三百块，谁知道？三百，我叫一百，三百块谁知道？没啊，三百没啊，鸡腿三百没啊，不好意思，是个当兵的螃蟹头，卖拖皮好不好？鸡腿啊，三百块鸡腿，下一只，好来，我去那边放，来。Hello， 我再问一下吼，等下我来讲，我算你家常注意条水怪。Hello， 我问一下吼，算你家含要钱无？因为我才存半手尔，水怪等于用钱的，用水好食来。等下水怪我跟你讲，大地就好，盖大地盖大基人吼，等于做起钱好食来，好不好？哦，算你家啦，要照我讲来，一百卖偌济？五百一个来，来食无？一百卖五百卖四百。好，水怪啊，开三百做两百，一包一公斤啊，两百块，要食来。好，两包起啦哈，卖四百，开三百，我爱吃三百，无啊，我你讲，我才存到十包尔，我你要吃无？你要去哦，来两百，都两百，来两百，两百，两百我拖来，两百来都来，两百我水怪我什么钱诶？两百，来正拖来。来两百来就好来，算你讲两百块，什么钱诶？来两百来，算你讲两百块，谁知道？取一块。来，这奖没有了，阿姐啊，这奖没有了。来，来投资要真诶来，好，两百来就好投资伊，好，大真好食，用钱也好食。哦，都吐两百来就好来，哦，一包偌济？快讲，等下先讲一下，一包五百公克。快讲哦，一包卖讲卖五百，卖四百还三百？哦，一斤都吐三百几块，四百块，一包三百，两百就对啦。安尼啦好无？两包卖四百，哦，两包卖四百，开三百，来先一只三百块，二啊五，开两百，都吐伊。好，几角的几角的，大家先看一下。我不知道哎，他最近都没出现。两百只来，只来要吃，这个哦。今天又上七八十三里面，来两百。我一直被撞哦，今天一直被撞，今天人太多了。来两百来，再吃两百块，来。要吃来，两百来就好来，偷渡两百块。土托鱼两百块谁吃的？偷渡，两百块就一个，偷渡鱼。你无白带鱼啊？哈。有阵一种龟梗的。来两百，下面吃多。
200，无效。迄个，我讲吼，我兰山先处理一项条，好无？兰山的，趁伊还袂死，要食100块来，好啦。我要100。来100。来几张？我看你们买的东西很像。蓝山都是假，哦，蓝山都全假，100块来就好啦。啊，我快要。无啊，我快要无啊，来，要吃来，迄个不拉鱼，大三就好，100块不拉鱼，啥要吃啊？一百，做蓝山的了，一百。来，100块来就好，不拉鱼，啥要吃？不拉，来点来。这种廉价那么便宜，真的很适合烤肉。大家聚在一起烤肉，喝喝啤酒。来一百，来一百。会把握最后的破日哦。明天的大肚，礼拜二影响，礼拜三发展，再来就休息。剩两个人，剩两个人，休五天。不然一百够人吃无？不然，剩两个人，还一百。剩一个人，来一百，或者是南部的朋友就可以直接到士官长那边补货，就不用担心休假买不到。够坚强，哦，我跟你讲，大只的，真正有够粗的，这叫啥鱿鱼夜干，看你等于烘好食，炒好食，在恁好无？烘的炒的好食，真正比你在面头大饼。我到现在咧提一尾偌济，300走袂去，我跟你讲来。哦，你要是要吃一尾卖300，我这来知你也莫讲辛苦好无？就剩这尔，一尾卖300，两尾是卖卖600，卖5，对无？真正大吼，都无浪费啦吼。